人来到这个世上，生命无常，明天会发生什么，谁也不知道。唯有尽可能地保持身心健康，活好眼下的每一秒时光，才没白来人世走一趟。把烦恼抛给昨天，让快乐住进心间。有风也过，有雨也过，悲也一天，喜也一天，何不让欢笑装扮自己的容颜？当你用阳光面对世界，世界一定会还你个真实的温暖。当你用友善对待他人，你的前路会少些崎岖且平坦。所以活着就该在知足常乐中，让生命多姿多彩。不管是富贵还是贫穷，只要拥有一颗坦然之心面对世界，心中若有诗与远方，就不畏惧坎坷沧桑。无论你是哪个年龄段，只要给自己一份好心境，看淡尘世所有，让每一个平淡的日子都活得赏心悦目，随遇而安，如此日子便能过得生活无恙，岁月静好。